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动物只在发情期交配，人类却随时都可以？看过《动物世界》的朋友都听过这句话：春天到了，又到了动物交配的季节。人类也是动物，为什么人类一年四季、一天24小时，随时都可以交配？人类真的没有发情期吗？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科普故事。接下来，老黑就来给大家讲讲发情期的秘密。在了解人类为什么没有发情期之前，我们先来探索一下为什么动物会发情。任何生活在大自然中的野生动物都严重受到了自然环境的制约。在进化的过程中，它们的习性和行为都是顺应大自然的规律和机制而产生的，并不能随心所欲，适者生存，不适者淘汰。一个生物想要生存延续，想要将自己的基因更好更多的延续下去，活下来就是最重要的问题。如果食物充足，生存没有任何压力的话，繁衍的后代当然是越多越好。然而自然界里的资源和能量都是有限的，自然界中的生物形式分为生产者、消费者和分解者。哺乳动物需要消耗大量的能量，那么它们就会受到生产者的制约，生产者又受到日照、温度、水分等自然条件的制约。在这样的层层制约下，动物的繁衍就必须要建立在节约能量的前提下。如果能量不充足，不仅幼崽无法存活，雌性甚至会被拖累，丢掉性命。于是漫长的进化中，动物进化出了发情期，节约能量和固定繁殖期被刻在了动物的基因里。它们要么不发情，一发情就一击命中。雌性也只在发情期排卵，一颗都不浪费，因为如果错过这次机会，就只能等来年了。集中力量办大事儿，说的就是他们。而真要说起来，人类在进化过程中也发生了很多变化，为什么却没有演化出发情期呢？你知道为什么人类没有发情期吗？野生动物只有在发情期才进行1年1度的交配，而人类呢，那确实有点奢侈了。交配这件事儿在人类眼里就是一种娱乐活动，不能说随时随地吧，至少是随心所欲。这到底是为什么呢？只能说这都是人类自己选择的，因为人类不需要发情期。当人类还没有进化为原始人的时候，也和其他动物一样，发情期固定在春天。但在原始时期，人类进化成了2条腿直立行走的动物，2条腿的肯定比不过4条腿的。直立行走让人类臀部收缩，胎儿的产道也随之压缩，这就造成了生育困难的问题。在原始时期，生孩子是女性面临的生死考验，只要生孩子就很难从鬼门关挺过来。现代医学有剖腹产，能助力生产，在过去可没有这种高科技手段。一个物种如果连生孩子都变得困难了，那岂不是离灭绝也不远了？在这样的巨大演化压力下，父系时代随之到来。在生存资源缺乏的原始社会，男性可以外出打猎，可是没有捕食能力的女性或者已经生存下去的女性要怎么办呢？为了生存下去，女性进化出了一个所有哺乳动物都没有的功能——隐藏排卵期。于是男性开始搞不清女性什么时候排卵，发情的时期渐渐开始模糊，可是男性的发情期还在啊。他们只能更加频繁地和女性交往，而女性为了拴住男性，开始延长自己的排卵期。就这样，男性也跟着一起进化了。随着时间的延续，发展成了现在的一夫一妻固定生活的状态。于是人类就不像动物那样有固定的发情期了。但真要说起来，人类其实一直都处在发情期。你觉得人类需不需要发情期呢？在自然界的演化中，人类最终走到了食物链的顶端，没有天敌可以威胁到人类的生存。人类幼崽不管出生在何时何地，都不会有天敌前来干扰，所以人类不需要发情期。真要说起来，发情期对人类并没有什么好处，在固定的时间进行交配，然后繁衍后代，这只会导致动物的繁衍率降低。没有发情期才更利于人类生存。那么动物的发情期通常在什么时候呢？发情期一般都出现在脊椎动物身上，像鸟类、哺乳动物，它们发情的目的非常明确，就是为了提高后代的存活率。大部分哺乳动物会在春天发情，尤其是小型哺乳动物，它们的孕期很短，春天气温适宜，交配后就能在夏天产子，后代的存活率会更高，比如老鼠、兔子等等。
而一些体型较大的哺乳动物会在秋天发情，然后交配，像狮子、老虎等等，因为它们的孕期就比较长。不管是从气候上还是食物上，春夏都是非常适合交配然后产子的季节。那么动物发情有哪些表现呢？有些动物发情的时候会有一些有趣的行为，比如大家熟悉的孔雀开屏，公孔雀会张开自己五彩缤纷的尾屏，在雌孔雀面前炫耀，雌孔雀就会被它们花枝招展的动作吸引，然后一起繁衍后代。天堂鸟也是一样，到了发情的时候就会跳舞。所以说，自然界中的每一种动物都是独特的存在，无论是有发情期还是没有发情期，都是生物的选择。对此，你有什么想说的，又有什么独到的见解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跟大家一起分享。